好，今天重点来了，今天真的是我从小看。从小看差不多一点，不是从小，真的啊，前辈啊，对，是前辈，是前辈啊，不是前辈，是前辈，驾驶都在，苟延残喘。没有，你是要感谢中华职棒？对对对，我们真的计划什么？这个都计划。对，还有我们的下巴大叔，下巴大叔，对，传接球实验室的馆长，我们改名字了，哦，馆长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叫来传接球吧，来传接球吧，来传接球吧。其实他来这边其实是一个私人会所啦。哎，对对对，我们有酒吧，还有咖啡吧，就是红酒、whisky、白兰地，免费的吗？免费的，免费的。台南人就这么热情，所以我还蛮想搬来台南。是高雄的。首先，先谢谢我们的来传接酒吧，对，来传接酒吧，好，提供我们的这个场地。今天要跟 Josh 来做一个挑战，因为我们算是技术型，然后他是知识型，是我们没有办法做到，我也没办法，对，所以偏公庙型。林波，后队斗鸡。所以我们今天就把这两个东西混在一起。每球一分，若打击失误可回答问题补得分。因为我们各出我们5到10道，对对，反正如果没打到就问问题，也算得分，不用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啊。下巴大叔要帮我们抛球，一打一，好不好？一打一，我们直接开始，好不好 ？Go， 好了，好，第一颗，来，哇，细哦。好，来直接来问问题了。第一 round， 没有打到球。下期哥哥出了题目来问你喽。好哦。第一题，2020年大联盟的全垒打王是谁？英文的对不对？英文的，对对对，通常应该是英文的。朱立人，我不知道，因为我看不懂英文。请嘉许哥公布答案，是洋基队的 Luke Boyd。哇 ，Luke Boyd， 哇，不知道是谁对不对？不知道，换他，好，换他。哇，这都刚四打。回家，回家，回家。等一下，你就只剩下那些一分的可以打了。还有一颗嘛？一颗，一颗。啊，没有。直接3-0哎！你输习惯了是不是？是啊，你输3-1还有机会追啊，3-0就难了。因为我们算是技术型，挑战技术型。对，如果我打到地上躺着那一根也算三分，是不是？4分。简单的啦，给他一点机会啊！好，拜托简单一点。跟台湾人有关的，好好好。陈柏宇以多少签约金加盟海盗？125万呐！哎呀，有一分，有一分，继续。来，技术型的来，技术型。呀，你看，你不要这么中意的。哎，换我们出题嘛。对，最近过世的蝴蝶球宗师。迪欧尼克。在 TNT 大联盟了。第三轮，好。来个简，等下简单的啦。玩这个节目，等下就扣 game 了。对 对，跟台湾的有关，好不好？台湾史上旅美签约金最高的球员是谁？我这题有点难。就那几个啊？对啊，随便猜一个啊。那个啦。啊，哪个啦？就是。兄弟那个？哪一个？兄弟那个？尼福德。对，不是，刚才回答是不是？曹景辉啦。曹景没有，我一直在想那个动作。对，可是我突然，这个是谁啊？曹景辉啦。啊！哇哇哇哇哇哇！来下一栋，下一栋。怎么了？下局的球打得真不错。第四栋。哦。2020年大联盟唯一一个直球使用率超过90%的投手是谁？只丢直球？大什么威廉斯？对，错，我不知道，不知道。OK， 来，我们请我们的嘉许哥哥，答案是 Jack McGee， 在道奇队的。哦，直球使用率96%+吧？他每一次一直用直球干嘛？他用直球就够了。来，我跟你讲，复仇的时间到了。好，来。哦，有了吧？这有这么难吗？
丢脸，就是丢到台北去，我告诉你。没关系，这边是台南，有本事你来台北。台南。2020年夺冠的统一狮，全年战绩排第几？第三。No! 第三啊。得分得分。你多打一分，他的惩罚就会增加。哥哥，好轻松哦，刚好就好。赵小前面点灯八号。哦，真的假的？啊，真的假的？他自己都不知道八号了。全力打。哎呀。啊。好，来问一个问题好了。好，来，这是日子的问题。好。总是要让你有一点哦，这个水准演出。我怕他也会打出来。日本职棒火腿队加入美国大联盟游击兵的是哪一位？有人航平。那这也是大联盟的问题啊。没办法，他又得一分，所以总共几分？好，没关系，这个直接就是换算成整吧。嗯，然后再乘以加权的倍率，这样子换。前面两个小时1:33，后面两个小时零四六。可惜在台南没有执行这个。什么？在台南没有，所以不用。那就是七分哦，七个波比掉，七个波比掉，好像没有很多。要不然你就平板七分钟。哦，可以，我觉得可以。七分钟是不是？对。好，这个惩罚，我心甘情愿。对。要提供什么惩啊？惩罚道具。哎呦，平板撑。好，平板撑。几下？几下？七下、啊。七下就好。好，七下是不是？好。来回七下、啊。好 ，OK， 来回七下。好 ，OK。好，开始了是不是？好。蛮爽的。上次是我做过的。我这样。好。再看下去怎么办？一 ，OK。还好，三 ，OK， 哦，回不来啊，四，哦，对，行，对啊，五，哦，可以啦，可以，哎，我留两下，驾驶你要玩玩看，不要，我下去，我一下去就上不来了，六，要偷懒哦。七，哦耶，哇 ，OK， 回不来，好，我们今天这边结尾就好了，对。我以后不想来这边。今天我们还有最后一个项目，就是我们来做一个2021中职冠军预测。对，这个最怕。我们到时候石油这一支会再看一遍。好，我们这次就把它记录下来。我们来看谁预测的准。我先，我觉得我如果是我啊，我就稍微偏心一点。乐天，啊，乐天嘛，我会稍微偏心的。我本来想选乐天啊，可是我想选味全。哦，好，每年这个时间最强的都是富邦啊。开季之后不知道，但这个时候最强都是富邦，哦，所以我猜富邦。富邦 ，OK， 好，下吧。上半季冠军是味全，下半季冠军是兄弟。总冠军是兄弟，总冠军哇，猜兄弟耶！上半季我觉得是味全，对，下半季是乐天，对，总冠军乐天是，对，完全没看到统一。今天立下的是1月4号，2021年1月4号，十个月后看结果，好不好？好，今天很谢谢Josh，谢谢，对啊，谢谢下巴，然后让我们有这么舒适的场地，好，那我们就一起结尾吧，来，给兄弟们 ，say。台南哪些牛肉汤好吃？不好吃。我家巷口屌打，我家巷口屌打，就是。哇，这个只有在地。我正想要讲文章被屌了是不是？啊，我知道。有客在。啊，外地。